男人我见多了，说白了没什么意思。但凡你花一点心思在我身上，你也不至于单身。岁数大好啊，岁数大有安全感，踏实稳重。你多大？我上学的时候，你出没出生？你叫你哥们儿来泡我，你还算是个男人吗？我们分手吧，我不要钱，我就要和你弟谈恋爱。不要疑义，生活就是这样的，充满了意外。你以为这是一个喜剧，其实这是一个悬疑。我说两句啊，我简单说两句。你离婚的时候，我刚成年。